多元创作歌手林宥嘉担任公益大使，到屏东三地门的古川部落，关怀偏乡学童的学习环境，透过绘画和音乐的互动，更珍惜赛后家园重建的美好。用嘹亮的歌声，部落的村民和小朋友欢迎歌手林宥嘉的到来。很多东西都很特别，然后很多东西都显得很珍贵，然后特别是那个教堂，觉得很，虽然没有很华丽的装饰，可是却有一个很虔诚的一个心，然后觉得非常的美好这样。我很开心啊，因为我们在山上的小朋友就是很少，就是很这样近距离的看到明星，其实还蛮感动的，他愿意来做我们小朋友的天使这样子。2009年八八风灾重创南台湾，林宥嘉曾亲自参与救灾行动，如今再回到灾区，用陪小朋友画画和用音乐交流的方式关怀学童，林宥嘉感觉更不同。离开这个都市，然后来到部落，你就会有不一样的感觉。然后你会觉得没有那么多的压力，所以其实来到这边呢，就是如果可以有一些什么样的帮忙可以做到，其实这对我自己来说也是一个让我就是得到很好的一个休息，然后有很好体验的机会，所以当然希望有机会就可以偶尔来这样子多多参与。这次也还蛮感谢中华民国画廊协会，其实他们从前年就已经开始在帮助我们，对。那今年听到他们还愿意协助我们，所以我们很开心。台北国际艺术博览会将于11月8号到11月11号在台北世贸医馆展出小朋友和林宥嘉的绘画作品。所有作品义卖所得将捐助屏东县原住民文教协会，作为部落教育基金。林宥嘉邀请民众将艺术带回家，一起做公益。新唐人亚太电视吕君龙台湾屏东采访报道。